关牧创作的长篇都市言情小说剧《九十九亿闪婚豪门总裁夜也忙》第506集。说什么呢？我看啊，就是那些记者的拍摄技术有问题，把我这么俊俏的孙媳妇儿拍成那样，回头啊，我可得找他们算账去。不不不，你们一定是弄错了，我真的不认识你们。新月已经凌乱了，这是哪儿跟哪儿呀？她还没结婚呢，连未来老公长什么样都不知道，怎么就成人家的孙媳妇儿了？但是很快她就知道了。我是静婷的妈妈。啊，我是静婷的奶奶。新月瞠目，白母继续说道：是这样的，我们今天来呢，就是想问问你，你跟我们家静婷什么时候秘密结婚的？你们俩在一起多久了？怎么认识的？啊，还有还有啊，你们俩打算什么时候要孩子？新月眨巴眨巴眼睛，满脸写着一个大写的懵字，就连宋倾城都跟着瞠目，而白母依旧是兴致勃勃。我跟你说啊，你们俩想隐婚，这点我们赞成，但是呢，这孩子是一定要生的，而且还得抓紧。你看看，我跟你奶奶这一天到晚的都是无所事事，闲得骨头都快化了，你要是生两个三个孩子给我们带，我们就是有事做了。对对对，我们今天来就是这个意思。还有呢，你得搬回去跟我们一起住，这样静婷就不敢欺负你了。新月已经在心底大吼一声：白静婷！律师所，白静婷正在接待客户，蓦地胸口咯噔了一下，不知道是什么感觉，就是觉得怪怪的，从来没有过的感觉。白律师，您没事吧？对方见他发愣，便问道：啊，没事没事，我们刚才说到哪儿了？说到我这个案子有没有希望能赢。白静婷略有沉思。白静婷！但还不等他回答对方的话，一道尖锐的声音震荡着整座大楼。办公楼里所有人都齐刷刷地朝门口看去，只见门口走进来一个穿着运动衣扎着马尾的女人，这架势再加上刚才那震耳欲聋的声音，给人的第一感觉就是来打架的。一向淡定自如的白静婷此刻也拧起了眉，狭长的眸子瞥了过去，就看到新月像个女战神一样站在那儿，丝毫没有因为所有人都凝视着她而感到窘迫。啊，这个女人受了什么刺激？白静婷，你给我出来！新月气冲冲地走进来，还没看到白静婷在谈话区跟客户谈事情。这会儿，所有人的目光又转移到了白静婷身上，一个个眼神带着惬意，不敢直接盯着自己的顶头大 boss。 白静婷跟客户说了一句，客户就笑着起身离开了。啊，这位不是白大律师前不久被爆出来的隐婚娇妻吗？这时有人认出了新月，开始窃窃私语：好像真的是，哎，没想到咱们白大律师喜欢萝莉妹子啊。不过看上去好像不太好驾驭的样子，你们说白大律师在家不会是男佣吧？不会吧，白大律师那么厉害的人物，不至于被一个小萝莉给降得服服帖帖的吧？厉不厉害待会儿就知道了。几个比较八卦的女人你一句我一句地议论着，不过当白静婷走过来的时候，几个女人赶紧闭嘴低下头去干活。新月站在那儿，
看着白敬亭走过来，真有一种冲上去给他两拳的冲动。但是这是人家的地盘，他不敢造次。白敬亭走到他面前，冷盯了他一眼，丢下一句：跟我进来。然后转身就走。星月哼了一声，那样子似乎在说：来就来，你以为我怕你啊？走到白敬亭办公室门口，星月站在那儿，没有立马进去。他担心自己大闹他办公室，让他在那么多员工面前没面子，他这会儿会不会把自己暴揍一顿？白敬亭依旧是面无表情，见星月不进来，便走上前去，一把扣住他手腕，把他给拽了进来，顺手将门关了上锁。你锁门干嘛？星月这下更紧张了，不会真的要揍他吧？白敬亭不语，直接上前一步，将他抵在门板上。星月警惕地盯着他，口齿不禁打结：你想干嘛？我告诉你啊，别以为你是律师我就怕你，你要是敢动一根头发，我就去告你。你今天最好给我一个不错的理由，否则你的行为已经达到了严重妨碍他人公务罪。比起新月的紧张，白敬亭不愧是律师出身，人家开口那是一个气定神闲，从容不迫。星月也不怕他。你今天最好也给我个合理的解释，否则我就去告你侵犯他人名誉，还诋毁，不对，是侵占。哎呀，反正现在别人都认为我是你老婆，这件事你得给我解释清楚，不然我就去告你。这件事我没找你算账，你反倒是先找来了。白敬亭退后一步：既然如此，坐下来，我们好好解决一下。好啊，解决就解决。星月径直走过去，在沙发上坐下来，白敬亭也走了过去，在他对面坐了下来，大长腿随意那么一叠，优美的曲线由上而下展现在人面前，好整以暇的开口：首先是你自己对外宣称是我老婆，这件事应该由我来追究。我那是迫不得已啊，当时情况你也看到的。现在我们应该面对眼下的局面，我的家人已经认定咱俩的关系，你现在有两个选择：一，跟我结婚；二，去跟我的家人解释。前提是不能让他们伤心。星月只觉得脑子嗡的一下，半天才缓过神来。白大律师，你确定你今天脑子没问题？这种无理的要求都能提出来，简直就是大脑逆天了。